来一大口这个鱼汤，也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继续来打卡这个阿达师傅鱼汤面。之前来过2次，都没机会拍，人太多了。今天咱早一点，应该是有机会拍的。这个是小炒黄牛肉鱼汤面。还有一个这个干丝，上次来吃的时候，旁边的可能是本地人，他们说这个是要必点的。这个是青椒肉丝鱼汤面，这是送的小菜。这是我第3次来吃了，之前都没拍，没位置，现在才10点，已经人也已经满了。这是同伴的这个小炒黄牛肉。先尝一下那个牛肉，好吃了。小炒黄牛肉确实好吃，再来干丝。他家的面确实是很不错的，我来第3次了，还是感觉很惊艳，挺好吃。还有那个小菜，这应该是雪菜吧。小菜里边的花生。都很不错，怎么说呢？好吃就是好吃嘛。青椒肉丝面，这是有青椒有肉丝，来一口。这个青椒是甜口的，一点都不辣。鱼汤还是可以的啊，有那种鱼的那种鲜味。面的量不是很多，几口就吃的差不多了。搞定了，再来一大口这个鱼汤，也爽。